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今天上午出席了深圳特区成立40周年庆祝大会，但是他在致辞的时候不断的咳嗽，引发外界关注。难道健康出问题了吗？让中国发展更好的惠及世界。话说到一半就停下来咳嗽，还喝水。那负责转播的现场画面的这个中国官媒央视，则是立刻把画面赶快切到观众的身上。不过，其实，在习近平长达52分钟、全文大约6300多字的演说中，他是一直到结束前7、8分钟才开始狂咳嗽，并且赶快来喝水。那么根据了解，习近平这2天南巡的行程满档，不止跑了广东、潮州，也去了汕头。有网友就怀疑说，习近平咳成这样，恐怕是太疲惫所致。